让我瞧瞧你有什么能耐，可别死得太快了。Ha ha ha!
尊上不会放过你的。无知之徒，妄动因果。又是这个声音，就是你，苏林。你可知自己究竟在做什么？不会再被你操控了。你会为这个世界招致混乱与毁灭，我绝不允许。六耳白猿求而不得。金色修罗身不由己，命要定数。每个人都注定臣服于自己的，你何必反抗？呵呵，受制于天。与你结交的情谊，我是天道的演算。穿过那里，你会明白变化只会带来毁灭，一切皆是虚无。即便如此，你还要过去吗？我一决不。然后我好像度过了一段很幸福的时光，如梦一般。他安排了戏法表演向我们赔罪，各退一步，去吧，一起去。